好，来到这里，这是公寓的停车场，我停在 B2。安装公寓的这些厨呢是比较麻烦一点，这边也是不能太吵，也要干净，所以我们有时候东西放不进去里面。公寓比较小间嘛，然后就是放在外面，你看，要不然很多全部都出。这是他的厨房，来到客厅，有一个大的阳台，这边，然后他也是有做了一个床，屋主也是有在这边厕所，这间是主人房，这间是主人房。整间，这主人房厕所，开着空调，頭先有嚟係咪？有。你同你講到啦。有聲得有。空间比较小，没办法，所以有些东西就是放去外面。一旦把这些全部弄好了，就很漂亮了。两个老师傅就是边做工边玩。好了，交给他们了，我先走了。第二，只有一盏灯而已，整个暗暗的。现在过来盛港这里，这里也是今天他们开始安装一些厨的另外一间。我先过来这里看一下，应该找点东西吃。哎呀！肚子有点饿了，应该去吃点东西先才上去。因为等下4点半的话要去看那间工厂。这边附近有什么吃的？现在再去找吃的吧，不浪费时间了。我也没什么好买的，就是这是一间小间的商场吧，也不大。Dr. Fix。下面有卖很多东西，吃的在楼下，看知道卖什么。下去，我脚好像折到，有点痛。我没拿我的那运动相机啊，还是GoPro， 我现在是用我的手机在录制，所以可能会有点抖。中国中医推拿这些很好，很舒服啊，这些我应该要去做一些刮痧推拿的。我的背也是有点酸的。吃什么好呢？有麦当劳，有 Long John Silver、Subway，
这些快餐全部都，这边的全部快餐，不要了，我还是看。哦，那边还有 KFC。我看还是去那个食阁里面看一下吧。哦，还有吐司工坊，哎，这个应该还不错，是它的咖喱鸡饭。好吧，就决定吃它咖喱鸡饭。福酱饭，哎，这边不是在卖面包的。我这边有没有位置坐，还是个问题。有，里面有。是他们家的那个咖喱鸡饭，我还挺喜欢的，每次都有吃，可是是稍微有点贵了。这整个套餐一个咖喱鸡饭的话呢，包一杯薏米水是8块1啊，8块1。我的咖喱鸡饭来了，这个它里面有这些土豆啦，这些有的没有，还有鸡肉，鸡肉应该是只有3个，三只还是4只哎，我忘了，3个是你像那些鸡翅膀，这些3个，这个3个，贵吗？可是它的味道不错，挺吃饱了。它土豆好像不熟，半生熟，吃的怪怪的，所以没吃。吃饱饱，走了。看可以找间面包店哦，拿点面包给他们吃。隔壁就是。刚刚在那里吃饱了，也买了几个面包，因为它本身这个面包它卖一个新币2块1，然后它现在是6个8块钱，那一个才1块多钱，那还是划算吧？买6个的话块8，哎呀。有没有6个的话是8块钱，一个是1块4毛这样啦，大概。因为你买一个的话2块1，比如说你买4个都已经都是8块钱了嘛。它这个越来越贵，它这个它打响它品牌的这个肉松面包，这个好吃，可是它的那个水平有点下，好像掉了。我们还是喜欢吃的这个，买了几个，然后拿上去那边，那工人拿几个给他们。哇，这个屋主的家，屋主住在里面，这间也是跟我家一样，是那种行政公馆公寓这样的，政府的 ，OK， 很大。然后哇，家里养了一堆的那些宠物啊，有鱼啦，有乌龟啦。有鸟啦，有兔子啦，有狗啦，厉害！整间家塞满满的东西。Excuse me， 哇，走了，现在赶去看那个店，我们的工厂，看拿得下来吗？拿得下来的话就。搞定了，到时候，哎呀，有什么直接问。这些 normal 啦，这些 machine。我也是在这个行业。对。说你们是，你们没有自己的 machine？有，我们是 ID 收工，然后我们要开一间家私。如果你没有自己的 machine，那你们还需要这些吗？扩充吗？这边的木
这间就是我们今天来看，想要拿下来的一间木工厂，上面是办公室，下面就是这些。ABS 上的那些 PVC， 因为这个嘛，他们是切入啊，做那种可能是以前做那种装修那种，他们才用的。因为我们开的时候做厨的话，这种东西就是哎，其实它机器也是挺老的，全部很老了的。对呀。现在你们